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有后学习导读，我们开始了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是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印，摘叶寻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莲德，常独行常独步，法者同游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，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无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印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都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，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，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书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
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者，行吟幽睡藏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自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柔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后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活。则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解将为职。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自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漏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大，处踏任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存出提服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据，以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肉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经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都结修，无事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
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缄默法20事，众生福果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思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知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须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总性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夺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果中生莲终不坏。永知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猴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玻璃生罪劫，魔大士顿除矣。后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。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未头。会主丑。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容凡净土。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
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楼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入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王娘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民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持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
世所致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世所致导，圣慈昭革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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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